真相101，我是 Jennifer。 一名男子在睡梦中梦见自己捅死妻子，惊醒时竟然看见梦中的场景活生生呈现在自己眼前，意外地捅了妻子123刀。马修·菲尔普斯29岁，来自美国北卡罗来纳州。马修毕业于 CCBBC 圣经学院，他希望未来可以成为一位牧师，目前在一家草棚护理公司上班。马修不久前刚刚举行了婚礼，他娶了小他1岁的劳伦·菲尔普斯。这小两口刚结婚不到1年，天天过着蜜月般的甜蜜生活。劳伦是个非常勤劳的女孩，就算嫁了人，她依然热爱工作。平常劳伦在售卖香薰蜡烛的公司上班，星期日还会到教会当老师。马修和劳伦的相遇非常浪漫，两人之前在同一所学校上课，毕业之后没有交集，直到有一天在社交媒体上认出了彼此。两人开始交谈，才发现两人都非常喜欢星球大战，都是虔诚的基督教徒，对未来的憧憬和组织家庭的目标竟然不谋而合。很快的，两人迅速恋爱并步入婚礼。劳伦在婚礼上说，马修是这个世界上和自己最般配的男人，大家都非常羡慕他们俩的感情。2017年9月1日凌晨1点钟，警局接到了报案，电话里头的男士告诉911接线员，自己做了一个梦，然后当电灯打开时，发现自己的妻子躺在地板上死了，她的周围都是血，床上还有一把染着血的刀。在长达7分钟的通话中，男士认为可能是自己意外杀死了妻子，他不敢相信现在眼前所发生的事，他的妻子还很年轻。接线员见男士不停地哭喊，反复问他是如何杀死妻子的。男士解释说，前天晚上他服用了专为高血压患者配置的咳嗽药，而他最近很难入眠，所以吃了比平常更多的分量，没想到他自己竟然酿出了这个大祸。警方很快地来到案发现场，这位报警的男士正是马修，他流着眼泪对警方说，劳伦已经停止呼吸了，他不敢靠近，他很害怕。医务人员也同时赶到现场，他们发现劳伦时，他卷曲的身子姿势就像一个婴儿一样。劳伦当时流了很多血，全身都是刀伤，被紧急送往医院。警方一来到现场，最感到困惑的事情是，当他们到达马修的家里时，案发现场的一切看起来都太过完美了。如果事情像马修在电话里所说的，是他自己意外地杀死了妻子，那么他身上一定会留下大量的血迹。但是警方注意到，马修当时身上除了鞋子和衬衫沾了那几滴血之外，身上并没有明显被血溅到的痕迹。这时警方心里盘算，这起杀人案的真相远远比马修嘴上说的还要多。警方看见床上有一把布满血的刀，浴室里也发现了咳嗽药的空瓶子，一切就如马修报警时说的一样，那么完整。劳伦被送往医院不久后，因为伤势过度严重，很快的便宣布死亡。尸检结果显示，劳伦的头部、颈部和手臂竟然共有123处刀伤，单单劳伦的脸部就有44个刀伤了，有些伤口甚至超过10厘米深。警方马上逮捕了马修，这个小区也因为马修残忍杀害自己的妻子而不寒而栗。到底一个过量的咳嗽药是否会导致一个人潜意识杀人？马修当时吃的咳嗽药是 Coricidin，
它是一款专门给高血压患者的咳嗽药。该药物的制造商 Bayer 在事情发生后第一时间发表声明，表示同情，但他们坚称没有任何的证据表明这款药物会导致任何的暴力行为。根据网上的资料，这种咳嗽药的确用于帮助患有高血压的人治疗咳嗽，但是它也可能导致腹泻和幻觉的副作用。然而，根据马修当天吃的分量，专家判断并不足以导致严重的幻觉，甚至是杀人等疯狂的举动。警方再次盘问马修当天发生了什么事，但他的供词依然不变。警方开始着手调查马修和劳伦的背景。马修过去原来有滥用药物的记录，惹事时也曾经以药物来当作借口。劳伦的姐姐贝斯说，刚开始全家人的确很欢迎马修，看得出马修很爱劳伦，他愿意做任何事情让劳伦开心。但他们不知道，原来马修一直利用他们的善良和慷慨，把大家都拖入了圈套，自己也从来没有想过劳伦会有危险。劳伦的母亲也哭诉，自从2017年开始，他每天都在努力处理劳伦的事，生怕有一天他真的出事了。结果还是逃不了结局。原来马修和劳伦两人恩爱的背后存在着许多问题。才结婚不到1年，小两口经常吵架，关系越来越差。两人经常为了家里的开销吵架。马修花钱很凶，而劳伦为了维持家里的开销，一人必须打很多份工作。他不只在香薰蜡烛店上班，周末当老师，还要兼职从事会计，甚至加入了一家 MLM 传销公司，以维持家里的经济状况。可见他们俩的开销非常大，需要劳伦一个人打4份工作。马修每个月花的钱比两人赚的还要多，劳伦再也看不下去，严格的管制马修的支出。当时马修曾经因为这个原因准备要和劳伦结束这段关系。除了劳伦的家人，警方还找来了马修身边的朋友。马修的朋友告诉警方，马修曾经告诉他一个可怕的事情，就是马修想体验杀人到底会是什么样子的。警方沿着朋友的线索找到了马修有一个名为 Marty Radical 的私人 Instagram 账户，他的个人头像放着布满鲜血的近照。账号里马修分享了许多看起来很阴森恐怖的图片，里面还有一张他角色扮演的照片。仔细一看，这不是帕特里克·贝特曼吗？他可是当时90年代人气最高的人物之一。帕特里克·贝克曼是2000年的一部恐怖片《American Psycho》里面的男主角。电影讲述一个拥有双重性格的富有纽约银行家疯狂杀人的故事。电影里的男主角衣服十分的有品味，幽默谈吐，但内心却是变态的杀人魔。而现在看回马修分享的恐怖照片，原来都是来自这部电影里面的场景，可见他是多么痴迷于这部影片。开庭时，马修变态的个性和妻子财务的危机构成明显的杀人动机。调查显示，马修杀人的时候服用的药物并不足以构成伤害，这意味着马修把妻子杀死的时候是清醒的。最终，马修被指控一起谋杀罪。马修对他的指控死不认罪，但在2018年10月，为了逃避死刑，他承认吃过多的咳嗽药导致神志不清，杀死妻子是个谎言。而他在拨打911的时候，也假装精神错乱，为的就是逃避自己杀人。马修最后被判终身监禁，不得假释。他说：“我就是个恶魔，是我们隐藏的部分黑暗。”现在回看马修和劳伦在社交媒体上的照片，很难相信他们结婚不到1年就残忍结束。
也许劳伦也在自己呼最后一口气，才看穿马修灿烂笑容的背后隐藏着阴险的一面。